好的，好，我是大妹，我是二妹，欢迎到本期的双胞胎测试拉平。哎，俗话说的哈，金九银十哈，在十月份呢，也是有不少的新车上市。那今天我们就来好好的拍一拍。没错，那首先第一款车呢，它就是哈佛猛龙哈，预售价呢是16到19万，这个名字啊，一听的就相当的霸气哈。没错啊，哈佛真的是很会取名字哈，像之前呢有个骁龙，现在又来了个猛龙，哎，它咋个不取恐龙呢？那这个猛龙它到底有好猛嘛？哎呀，哈佛猛龙呢，它是硬派越野 SUV， 这个名字和外观很符合哈，方正又稳重，采用了很多平直线条的设计，硕大的长条形进气格栅，中间是醒目的哈佛 logo。这个中网咋跟百叶窗一样呢？哎，确实是挺醒目的哈。哈，你土不土嘛？旁边还有铆钉来装饰，你见过哪个百叶窗旁边还有铆钉的嘛？而且呢，像这个尾部的小书包也进一步的增强了它的越野的气质，这难道不迎合吗？哎，但是你不觉得这个外观缺少了一点别墅吗？和现在很多硬派 SUV 长得都差不多的嘛。但是这也说明了这个外观设计不得出错嘛。而且呢，像我们后期可以改装的空间也很大了噻。那像车内设计呢，它是延续了硬派越野的风格哈，不过呢，并不是啥子工业风、毛坯房哦，配备了12.3英寸的全液晶仪表盘和12.3英寸的中控屏幕，以及多功能方向盘。像它的咖啡自家座舱内置有815芯片，支持像540度的全景影像，定制高特导航系统。同时呢，新车还搭载了温控扶手箱、50瓦无线充电带散热、四门绑带式杯托、升降杯托，还有啥子顶配式扬声器的音响、中高配是8个扬声器。录音虚位灯等等这些配置哈，这样看起来这个配置还是不错啊。但是既然是越野车，肯定最重要的还是动力跟越野能力了噻。哎呀，哈佛猛龙呢，它是定位为轻越野哈，搭载了长城汽车自主研发的海佛混动系统，是一款插电混动车。那像充电续航里程呢，它是由102和145公里，并且还提供高低功率版本供我们来选择。像高功率版本呢，它的综合功率是可以达到282千瓦，综合扭矩为750牛米哦。而且呢，在越野性能方面，车辆还采用了非承载式的车身结构，配备像啥子前后桥差速锁、中央差速锁，还有蠕行模式，有着相当不错的一个脱困能力嘛。我对越野车不咋感兴趣哈，买车的颜值肯定是最重要的噻。哎，这代表了一个人的品味嘛。在这7月份呢，还有一款车即将上市哈，它的颜值就好比是刘亦菲、朱一龙哦，它就是现代 ELITE N。你看，低趴扁平化的车脸、锋利的腰线以及这个面部轮廓，难道不精致吗？包括在车尾，它沿用了几何切割的造型，层次分明哈，看起来很立体啊。再搭配上红色刹车卡钳，整个车看起来相当的运动张扬。这个外观确实是好看，但是也不至于这么夸张吧？再说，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叫做“绣花枕头一包草，好看不实用，还不是白搭、啊”？耍朋友没得内涵，还不是不得行哦。你看这个内饰部分嘛，就没得外观那么惊艳了噻，很常规的一个家用轿车设计嘛。哼，你才是肤浅哈。耍朋友也不可能只了解表面噻，你既然说要内涵，那这款车它的配置也很丰富啊。它是搭载了现代汽车最新的智能互联技术，支持手机与车载系统的无缝连接，还提供了丰富的娱乐和导航功能。同时它这个车还配备了多项主动安全系统，比如说车道偏离预警啊、自动紧急制动等，那我们在开车时候也会更加方便安全。那动力呢？车子最主要还是要开起来才晓得到底好不好噻。这个车它是搭载了一台 2.0T 的发动机，最大功率是276马力，最大扭矩是392牛米，而且匹配的是8速44双离合变速箱哦。同时呢，还配备了 N 驾驱增强、N 动力换挡，包括 N 赛道感知换挡等模式，开起来那是叫两个字：拉风。说到拉风，能有这一款车子拉风啊？它就是G101哈，也是会将在10月份进行一个上市。G101听都没有听过，又是啥子杂牌子嘛？哼，这可不是啥子杂牌子哦，这个品牌啊，它可是由吉利控股集团还有百度集团多年深度协作合作，定位为吉利控股旗下的高端智能汽车机器人品牌哦。而G101就是吉越汽车旗下目前唯一的车型，目标市场呢是追求智能便捷生活方式的潮流先锋人群。汽车机器人，潮流先锋人群，一听啊，又是在搞噱头嘛。哎，先不要老急着下结论嘛。你看，
封闭式前脸，灯组点亮后还有动态流动效果。侧面的无边框车门，包括尾部还有自动升降尾翼，分段四扰六百，这个外观难道不好看吗？我觉得很普通啊，和现在市面上那些新能源车都差不多的嘛，凭啥子它叫汽车机器人嘛？那你有没有发现这款车它没得门把手，也没得后雨刮器嘞？哎，没得门把手那咋上车嘞？嗨、哎、呀，土了噻！不是告诉你了，这是汽车机器人的嘛？通过语音，我们就可以开启关闭车门，这是不是很哇塞嘛？绝对不放心的，也可以通过门板的按键或者是车钥匙来进行开启和关闭。嗯，这个还是第一次听说哈，还有点意思嘛。车内呢才是真正的高科技啊！先说内饰部分，它是采用了极简的设计，相比于现在很多的啥子裂屏啊，它是采用了一个超大尺寸的单个的大屏，基础的功能呢都是通过这个屏幕来进行操作，像车内呢几乎是没得这个物理按键的。那不晓得这个后期故障率有好高哦。哼，人家可是采用了8295芯片，895听过没有嘛？晓得你肯定没有听过。它相比目前815芯片，算力更高，反应更灵敏，而且还可以全屏展示，也可以分成双屏和三屏独立显示，任意拖拽、缩放、左右非移，还可以进行语音唤醒等等啊，非常的丰富。包括还可以沉浸式的打游戏，语音支持连续对话，导航可以接受多个目的地，并且自动规划最优路线等等，这个是相当的智能高科技哦。听起来还是挺满意的哈。在动力方面呢，它还搭载了三元锂和磷酸铁锂电池，提供像啥子单电机和双电机两种版本哈。峰值功率400千瓦，零百加速3.9秒，提供有550、660和720公里三种续航里程哦，就不怕存在续航焦虑了噻。那照你这样说，岂不是要买个450W 去了？哎，非议，预售价呢是在25.99万，不过呢，最终售价还是要等上市才晓得了。好，那么以上呢就是四月份上市的几款新车哈，确实都很有亮点哈，感觉选择困难症又要犯了，说的你好像买得起一样哦。那像四月份还有其他新车我们没有提及，大家也可以在评论区下方进行一个留言评论哈。那屏幕前的你觉得我们今天说的这几道菜够硬吗？有没有看中哪一款车子？欢迎在我们屏幕下方进行留言哈。最后我和二妹一起提前祝大家中秋国庆节快乐。